我以前是有个未婚夫的，可是他离开了。可是我记得我以前常常给他写诗，都是从书里面抄的。窗外萤火虫闪烁着，雨落上盛放的木槿。你在月光上盘旋着，我侧眼难眠。你反复思索，我爱他吗？我覺得我哋老咗，咩都會好後，但係我就覺得呢啲嘢啱啱相反，痛苦越嚟越深刻，就好似把刀吉喺我心度。